双江沙。红马退后来叫江，红炮也来把江叫。双江联合威力大，杀得大王死翘翘。黑马上前架黑炮，红士连忙保大王。黑马再进来叫江，双江联合威力大，杀得大王死翘翘。你知道双江沙是什么样的吗？双江沙就是有两个棋子同时攻击叫江去追杀对方大王的杀法。车炮双江沙，宝贝们，车炮这对好朋友一定能构成双江沙吗？真棒，车炮一起双江沙。车马双江沙呀，红方车马有危险啦，宝贝们快来用双江杀大王吧。真聪明，车马一起双江杀，马炮双江杀。宝贝们，大炮和小马这对好朋友能组合成双江沙吗？太棒了，马炮一起双江沙，马兵双江沙。宝贝们，快来用马和兵去攻杀大王吧。马兵组合双江沙，炮兵双江沙。宝贝们，大炮和兵可厉害了，一起来试试看吧。真能干，炮兵一起双江沙，双江沙威力强，杀得大王无处逃。下面我带你一起学学吧。车马炮组合，宝贝们，车马炮如何构成双江沙呢？好棒啊，你用车马炮组合捉住了大王。车炮兵组合，好样的，你用车炮兵组合捉住大王了。车马兵组合，太棒了，车马兵也能捉住大王。马炮兵组合，宝贝们，
你能借助马炮兵的本领组合成双江沙吗？马炮兵组合真厉害。双炮马组合，小精灵，你真是太棒了，祝贺你。宝贝们，只有比别人学得更早、更勤奋的努力，才能尝到胜利的果实哦。练习的时间到了，一起来吧。太棒了！好嘞，好样的！宝贝们，祝贺你学会了双江沙的本领。宝贝们，勇往直前，不怕失败，才能学到更强的本领。继续努力吧。好样的！好嘞！
么办呀？宝贝，祝贺你，你离成功越来越近了。现在是挑战时刻，就看你们的了，跟我来吧。好样的！今天的你们是最棒的。